重提仙游关，唐·韩翃。仙台初见五城楼，风物凄凄宿雨收。山色遥怜秦树晚，真声尽报汉宫秋。疏松影落空潭静，细草香开小洞幽。何用别寻方外去，人间亦自有丹丘。这是一篇仙气飘飘的诗歌，是诗人游览道观时所作。夜雨初停，登楼观景，眼前所见是山岚翠色，耳中所闻是捣衣声声。秦树与汉宫的遐想，将人带进遥远的时间长河，正与道观求仙的氛围融为一体。疏松与细草，空潭与小洞，一落一开，一静一幽，人间最平凡的景象，在道观中也染上了仙气。人间既有这等妙境，又何必向往仙界飘渺。一首短诗便将诗人所见所闻所思所感恰到好处地表达出来，可算作一篇绝佳的游记。